哇，这可好了，这看。好，今天我们从班夫旁边的营地开到了那个湖，叫做 Emerald Lake。我们来看一看湖的颜色吧。现在我们是在 Emerald Lake， 这里呢是属于优后的 National Park， 其实还不是真正的班夫，但是其实班夫一个很大的面积，包括就是优后、Jasper 还有 Banff。那我们今天第一站先来看 Emerald Lake， 一会儿我们可以去旁边滑 kayak， 这是一个经典的体验班夫附近的湖的一个方式。还有大家可以看到，今天有一点点下雨，但是还是非常美的湖水，还有雪山和森林。我们要去划独木舟啦 ，canoe。穿上救生衣。米达小朋友穿上救生衣。你转了好几圈啊，宝宝。出发。划船，米达小朋友第一次划独木舟。还挺像样的嘛，米达，学得好快哟。我们向着雪山出发。我们包湖了，啊！包场。哇，我们可以划好多船。我们现在在湖上面啦，现在已经是4点多了，所以呢，光线呢是这种比较柔和的光线，而且今天有一点点下雨，我们可以看到云层有一点点的蓝天露出来哦。果然是色如其名，翡翠湖，像翡翠一样。有没有一点像摸冰块一样，摸雪一样？有。看看这个是雪山水哦。我们现在是包场哟，湖上只有我们。在这一片碧绿的湖上，后面的雪山、蓝天、森林、翠绿的湖水。妈妈，哎，米达，这就是独木舟，好玩吗？还可以摸到水，对不对？它可以用的手划船。哦，米达说可以用手划船。米达帮忙划船。对对对。这样我在右边划，米达在左边划，我们就平衡了。看远处山峰从云里面露出来了。我们这可好了，这看这里美的风景，有人在这里办婚礼哟。给人打招呼，嗨！划完船啦，好美呀！这个地方确实要用划船来体验一下。这个是 Emerald Lake， 然后边上有一个绕湖的非常平缓的 trail， 大概要走2个小时5公里。